一件又一件水淋淋的文物让考古人员兴奋不已。这时又一件重器被捞了上来，它让所有人都停下了手中的工作。我就弯下身子趴到这一个凳起的这个铁板上往下抱，有一个陶器，这个陶器表面呈现出是一个我认为是陶器，因为它上头有污泥，是灰色的，跟其他的陶器没有什么区别。我就抱，抱的时候我突然觉得抱不动，我说怎么什么样的陶器会有这么沉呢？然后我就又往下摸了一下，一接触这个手，手感和陶器完全不一样，非常的坚硬。它是一个扁圆的，和我们所惯常见到的那个铜器不一样，而且觉得那个分量非常的沉。我就意识到我们有重要的文物出土了，我们发现铜器了。我就自己把底下的淤泥不给它扒开，然后从那个泥汤里头把这个文物抱出来。我抱出来的时候，它里头内含的浸满的那个水就哗啦啦啦往下的淌，我们轻轻的用那个清水冲洗了一下，我就慢慢的转动了那个鸟喙，当时那个鸟喙在现场就能转动，我现场我就把那个东西给打开了。所以从来没有我从来没有在我的考古发掘经历当中从来没有过在现场打开一个那个青铜容器的那么一个经历。我把它打开以后，里头的污水迅速的流出来，流出来以后我看到还是那个灰色的铜器，以后我一看里边装满了满满的一盒青铜器，我们还是叫青铜器。我当时那个兴奋的那个兴奋度啊，就不断的在提高。我就小心翼翼的把这一盒青铜器拿出来，逐个的打开。当时真的就跟变魔术一样，一下子20多件没有生锈的铜器，金光灿灿的铜器，一件一件，一套一套地呈现在我们的面前。这个所有的人全都是欢呼，不停地发出了哇不得了啊这样的惊叹。对我本人来讲，我一生当中我讲这个体会对我来讲也是唯一的一次，迄今也是唯一的一次。包含有28件盘子的青铜扁壶让现场所有人惊叹不已。而更让人想不到的是，在随后的发掘中，考古人员又发现了一套同样大小相错、叠制有序、包含有40余件酒器的铜酒壶。2002年的雪比往年来得要早一些，10月中旬。地处豫南的信阳就迎来了一场纷纷扬扬的白雪。为了安全起见，考古队不得不加快发掘速度。经过20多天的发掘和整理，7号墓先后出土了包括青铜器、漆木器、陶器、玉器等在内的文物700多件，为研究认识楚国文化提供了极有价值的信息。尤为值得一提的是那件青铜扁壶，其组装方式在目前已知的楚国文物中是独一无二的，在中国古代饮食器具中也极为罕见，而它的制造工艺更是代表了战国时期楚国的技术高度。在这个艺术效果上能够看到它绘的这个凤的形象非常的飘逸，非常的洒脱，充分的展现出楚人对这个凤的崇拜，那种浪漫主义的气息在这个图案上表现得非常的充分。从工艺上讲，这两侧各有一个鸟喙，而且这个鸟喙呢到现在我们还能转动，转动了以后能够看出来这个环在这个鸟喙上套着，套接住以后打开，就从这个腹部自然的就把这个青铜的扁壶给打开了。打开了以后看出这个扁壶分成上下两部分，上下两部分以后，然后里面紧密的套合着几十件的青铜容器。
这种组装方式迄今为止我们看到的是孤立，还没有在其他的地方，在其他的墓葬、其他的时代还没有看到这种组装方式。这里头基本上分出来是两套盘子，一套瓶口的盘子，一套折沿的盘子，这两套各分成两组，十个瓶口盘，八个折沿盘。而这个瓶口盘这个地方，在它的细部还左右一个这个对缝的痕迹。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就是每一组里头都是大小相错，紧密扣合。所以我们有的人在那儿说，开玩笑说，如果不是亲眼看到这个，我把这个东西从这个墓里头取出来，真的会怀疑这是假文物。所以可以讲，一方面我们知道这种独特的组合方式是前所未有的，另一方面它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巨大的科技史上谜团，就是在战国中晚期，像这样有一定深度的这样的器物到底是铸造成型还是锻打成型，为什么会金光灿灿，2000多年来不生锈，到底是工艺的原因还是成分的原因，这些都是有待于我们进一步去研究去探究的。公元前278年，秦国将军白起率大军攻破楚国首都郢都之后，楚顷襄王率部将楚国的政治军事中心北迁至城阳，并以此为短暂国都。作为楚国历史上重要的都城，据不完全统计，城阳城遗址附近埋葬有楚国墓葬数百座。七号墓侥幸逃过一劫的发掘经历，让人们意识到文物安全问题的严峻，而他的经验现世势必又会引发新一轮的盗墓热潮。为了更好地保护文物，2004年，信阳市平桥区政府成立了城阳城址保护区。保护区加大了文物保护的力度，通过人防与科技手段相结合，对城阳城遗址实施24小时不间断防控。更为重要的是，保护区开始有计划地研究和复原城阳城的历史风貌。通过现场考古、地质勘察等多学科合作手段，让楚国古都的文化内涵得以传承和保护。城阳不再仅仅是文献中的零星记载，它的城池规模、历史变迁都将一一清晰起来，或许这正是考古学的真正意义所在。你看，这是一个典型的战国的陶片，正好和我们所说的这个城墙这个年代是吻合的。任何一个墓葬它都不是一个孤零零的存在，我们如果是说把单纯的器物、单纯的这个墓葬和他这个生前的这个生活割裂开的话，我们对他的研究所得出的结论肯定是不完整的，也就是不全面的。因此呢，如果我们拓展了，我把这个他所处的历史文化环境，把这个墓葬、把这个人本身放到他所处的原本的这个历史文化环境中去探讨、去研究，就能更大限度地接近历史的真实，我们所得出的结论也就更可靠、
更丰满，更经得起考验。除顷襄王带着大批贵族逃到城阳城后，面对惨败后的局面，他想到了被自己流放到赵国的谋臣庄辛，派人把他请到了城阳城。庄辛对他说：“亡羊而补牢，未为迟也。”楚顷襄王采取亡羊补牢之策，重振旗鼓，收复失地。这就是历史上著名的典故“亡羊补牢”的出处。然而，大势已去的楚国终究没有回天之力，又延续了55年后，于公元前223年灭亡。让人痛惜的是，随同楚国灰飞烟灭的，还有他曾经创造的辉煌而灿烂的文明。秦始皇统一中国后，烧毁了各诸侯国的史书文献，有着800年历史的楚国，仅仅被风干成了零星的寥寥数语。